涵涵，你中暑了吗？来，我们120的，120的救护中心要给涵涵，要把涵涵抬回去。让我们120救护中心来了，来把涵涵抬回去。来，预备120，走。喂，120怎么回事？涵涵你超重了，涵涵你超重了哈。11 points have been